好无聊啊！别怕，火车集市来啦！哇！Good。这是我的火车集市，大家一起来玩吧！我要变成警察，我是警察。喂，好，我现在就来。警察到啦！直升机，卖玩具了，卖玩具了！老板，我要个奇趣蛋，一个奇趣蛋，2个硬币。拜拜。拜拜。2个硬币。猜这个蛋。先玩这个海洋气泡。那我来。哦，这个是尾巴。哇 ！Good。找到2个牙齿。这是一个角。拿出个头和脚。看我的蓝色泡泡。史莱姆。Oh boy！ 猛犸象。我是消防员。哈，喂，着火了。好，我现在就来。Go go！ Hey, come on, come on！ 发射。开饭啦！开饭啦！老板，有没有这个红烧排骨？没有，只有烤肠，要不要？那行吧。谢谢老板。
我也吃一串。Oh boy! 真好吃。Goodbye.